秀淘汰狼升级 2.0 喽！从个人赛晋升成红蓝团体对抗赛，斗争更激烈，效果更加倍，超级版内容即将登场。欢迎各位来到万秀大团体，欢迎群星进场，白红白红国星。每个礼拜天晚上的八点呢，在中视频道跟所有观众朋友的见面。哎呀，它是一个呢非常非常一心耳目，而且非常热闹的节目。对啊，我相信现在呢坐在电视机前面的人呢，一定是家人，要不然就是朋友。是，啊，不然呢？当然也有快要离婚、快要分手的朋友。我们家人的朋友，你看完以后就立刻分手了。不管不管，反正你有挂金脑袋，就老看阿公就阿妈，进来进款，慢慢你有看一半。要让年轻人来帮我们卖一下我们的那个维他命啊，帮我们再卖一下。两块，这两块，红利给我，红利给我，红利给我，没有维他命。不是，静文，静文，你卖一下唱片好了，今天卖要卖唱片。卖唱片，对，卖唱片。我刚刚似乎有听到一个节奏，夏荷西的，我们不如就让他自己来唱一下。出专辑了，对，我出我新的 EP， 12月19号 My Life 在所有的数位榜单，数位平台上，对，大家多多支持 My Life， 谢谢。不要在一个出专辑的身上这边停留太久，对对对对对的啊，是，张文琪也出专辑了。对嘛，要带来送嘛，有没有？这是你的第几张专辑啦？第四张台语专辑，好厉害！叫三碗猪脚，是的，而且它里面有两首国语歌。这张专辑绝对是载歌载舞，是的，能文能武，希望大家能够喜欢。第四张了，第四张了，三碗猪脚，谢谢。尔虞我诈，机关算尽，就从现在开始啦。好，进入我们精彩的万秀大胜利。玩的人呢，是我们这五位啊。先拍子代表是连静文。是啦，大会真的可以打前辈吗？当然喽，当然，当然，可以打。啊，不然呢？真的假的？你对敌人仁慈就怎么样？对自己残忍。没有问题，你觉得他有哪里有可能是假的，就打下去。啊，对，但是你对敌人残忍，残忍你就是自己找死。哎呦，来了。他又来了，好会呛虾，不要再惹他了，赶快开始大解头。苏州吴奇北，五郎变化 M 开发到了，我嘿戏感不等来，戏感不等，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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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戏感统一啊，你戏感统一，戏感，你卖掉我。好的，来 ，OK， 什么油？谁要的酱油？开，1、2、1、2。看里程程超过10000公里 ，Look。这边呢，错在这一边。对啊，切记哈，对在那边。好难哦，万里长城超过10000公里啊！别人打我脚腿，你毛起来打。哎，我讲那个人说有看到有的，这么锐利，有看到有人捡不到的，哈，有白痴的。不管答对答错，你打我需要这样打，好吗？哎，你们回家打就好了，干嘛呢？可以这样子，对啊，回家打就好了。黄百荣，欢迎私人恩怨，但是必然量力而为。准备 ，OK， 有，来，谁都想有，开。1、2、1、2。中山机场有国际航班 ，Look。
跳更快。天然气，无色无味。有了，天然气本身无色无味。啊，完蛋了！瓦斯公司供应的这个天然气，需遵照政府的规定，添加了臭味。对对。防止它泄露，你不知道。是，没错，是的。哎，答，他们答错啦。哇，头发歪。南波，我跟你讲，是，等一下换他们的时候，你可以好好表現一下。真的，我刚才说过了。南波老师刚小用效果吗？效果吗？我知道，可以让观众知道哪里你是做的。拉出来，长这么专业，做的，长成这样子还要做的？有多么的廉价，有过分哦！不要这样，不要这么说，人家总是有试用品嘛，那么便宜啊，那时候。我是天然的。哦，天然的。对，臭味，味不臭味，天然的臭味。来，继续啦。好，加了酱油，看，一、二、一、二。直视信封收件人写右边，入。直视。哎呀，哎呀，哎。有的打了。的收件人，收件人是收件人还是？对啊，直视信封有没有？右边的收件人写。名字写中间，中间，地址才写右边，地址摆好 ，pose 答案是错的，错的。你不要再同手同脚了，拜托，你很恶心。对啊，你都瞄别人还动我又感觉到你同手同脚。而且同手还算了，还脚开开。接着向右，三、一、二、一、二。一年中冬至白天最短。白天最短，白天最短。白天。完了！一年当中冬至的白天最短是对的，三位答错。对不起，冬，其实你打在百柔姐前面，打完在后面，怎么回事？形象对吗？你们在什么跑啊？就是打你！哎，这样子，然后人家打保龄球，连续三四十踹，我要出来了。火鸡，火鸡，火鸡，火鸡 ！Oh my god！ 下次直接用这样。好，第二个酱油，三、一、二、一、二。七双袜子，一共十四只。中国习俗订婚又称文定。张文琪，不要动，不要动，不要动，不然他怎么还要干嘛？订婚，你知道吗？文定婚又叫做什么？文旦是不是？文旦，文旦，什么文旦水果吧？又文旦，文旦，各位不要急。那我问你，如果生了儿子，他叫弄什么之喜？弄蛋之喜。他生了女儿呢？弄蛋哦。叫弄什么？好难听。弄鱼之喜。弄蛋。瓦。哦，弄瓦。弄瓦。那瓦怎么写？瓦，瓦特的瓦是不是？瓦特的。哎，还知道瓦特。讲瓦片，你讲瓦特。瓦特啊，有点对。因为瓦特是 what 的意思，瓦。瓦瓦特。打了。张文琪，他今天获得最高票，是终极惩罚，来准备就位。哎，我的份真的是名不虚传，什么？好笨啊！
的笨啊。对，我想说我已经就是有进步，怎么还是这样子？你最可贵的就是进步缓慢。对，这是优点。是人家醒的地方吗？太聪明不好玩。真的。请各位五位好朋友帮忙啦。没问题。我们的处罚就是三 D 武力全开，准备。开始，听到噪音，听噪音，好累，好气的导播没有录到，没有录到，没有录到，没有录到。我没有玩过愤怒鸟，然后玩好像愤怒鸟，这叫愤怒鸟，好像，这叫三 D 武力全开，好强哦，这个真的有武力，好不好玩？好玩，好玩，好玩。第二轮，哇！第二回合，旁边的四位已经摩拳擦掌。对啊，大家刚在今天算是感动啊，这一刻我太感动了。我刚我要讲我的理由。我从来没有打过八片歌手，哎呦，你有病是不是啊？我老是有病，准备，错错，打你啦，打！想不想有？看，一、二、一、二。新不了情缘，唱是萧敬腾。六，一、二、一、二。正规保龄球有十五个球瓶。六。保龄球打过，在台湾曾经流行过好几年。你没有打过？保龄球有几个？一个，应该是十二个吧。十瓶啊，十个啦。他是四、三、二、一，所以几个？十个。所以答案是错的。答案是错的。答案是错的。两个男的，两个男的。你文杰有病，你文杰生病，把他抓去精神病院。你要叫坏人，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坏人。难破案，今天真的有。他刚刚真的把所有的怒气、兴奋集中在那一棒上面。我越来越确定，平常教跳舞的都是变态。真的，心里在打结。上次潘罗蒂来用抡的。来了，小心一点。两个战友，三、一、二、一、二。日本自来水可生饮。六，嘿，这哪里难？一、二、一、二。撞球的母球是白色。六，高高，这么简单？一、二、一、二。题目太简单了。2015元，但是星期六。六，哇塞！对啊，这题你明天要。2015年的元旦是。星期，摆好摆好，是星期，用猜的，用猜的，是。我觉得阿喜很聪明哎，他分散风险，他360度让你打，就不会打到同一个部位。你只有跟我说不可以离开这边，我不能转圈子啦。哎，这招很聪明哎，对不对？那我要学起来。分散风险，保护好你的五官，他的不太痛，好，还好啊。谢谢啦，其他的战友，看 ，A 二 A 二，草莓长在树上。草莓长在地上，打！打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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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脸呐！草莓掉！可以买点草莓。烫草莓，烫草莓吗？飞哥，飞蛙怕！天才，天才，哈！天才，哈！好厉害！给小本，哎，好厉害哦！他把卷成这样子，他卷两个，你知道吗？对啊，
是新招，是不是新招？什么招？对我打字嘞！对我打，咚咚咚咚嘿！真的？对，咚嘿！超屌！为什么？你为什么不拍电池的广告？那怎么好看？真的哎，你这样很哇，手好灵活。好期待你下一招哦！真的。等下下一招想不想？好，然后还有三 A 二 A 二。绿巨人号是李安。Look。A 二 A 二。U Bike 前三十分钟免费。Look。嘿。阿妈。错吧？没有。U Bike U Bike 台北的 U Bike 前三十分钟是免费的。来，骑过 U Bike 的举手。超方便的，难怪你没骑过。前三十分钟是免费，是啊，答错，招待招待。小心点，小心点，保护你的头。我没有干嘛，你少了，你刚到人家耳朵吹气。你的气怎么这么大？看到了，我只是要小心一点，保护头哦。这个东西你觉得这样子会痛吗？不会痛。但是我怕我怎么办？我只是打意思，你知道吗？对啊，人家打你，怎么打？刚刚达明哥真的没有打，他打很小力，好了，我这样砍，就这样，对，这样子而已哦。对他，我好感动哦。刚刚百如姐都是你还没出发的时候，他就来呀。对啊，好了，最高的脱颖小优，恭喜小优，耶！是啊，夏可欣，夏可欣，小优两位就会耶！哇，算好了啦！拜拜。看到这个画面，你们两个表情很享受哦。这是世界的最知名的电影《铁达尼》，铁达尼。女主角也太丑了吧！对，我要抱，要环绕，要环绕。你干嘛？他叫做软丝啊，他不是。对啊。就这样，哎，这样。所以他们是海鲜类。他说：“又酱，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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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酱。”软丝要配蒜蓉酱。那个是杰克对螺丝，你们是软丝对劫难，那不一样。好开朗。劫难。劫难。我们劫难。劫难。劫难。来来来，各就位，各就各位啊！请各位准备。我有来，我来，来要听哨声哦，请准备。不要打胸脯。三 D 五力全开，请准备。请准备。怎么可以不要打屁？再往后一点，再往后一点，再往后一点，再拉多一点，开始。我发现我们这个打完之后，好多那个宣传开始在取消，取消，对啊，也不来，不想来宣传，像下回。万秀淘汰郎升级2.0喽，从个人赛晋升成红蓝团体对抗赛，斗争更激烈，效果更加倍。超级版内容广告后马上登场。一眼瞬间，意外反映出每个人最真实的生理状况。香蕉，宇文姐真的太有创意了，饿了，我觉得饿了吗？哇塞，真的！来，我们公布一下正确答案。这种年纪，要不然我用不到。真的，不要急，谁先公布还是晓得，不要急。好了，我们的万秀淘汰郎现在改变了，游戏规则整个改变，整个改变。我们由呢原来的个人赛，改成了从头到尾都是团体赛，团体奖金，团体的荣誉奖金，有元昊队跟逞能队啊，组织群呢我们分别两边啊，各带了我们的非常精锐的队伍啊。游戏规则呢还有每一关之前呢，我们会先公布
那个关卡，玩什么东西，对方呢就选出觉得对方最烂的那个人，代表不是我们派的，对，不是你们挑的，我们挑，我们挑，挑我们指定对手，原来指定不会过关的那个人，对，把他的那一个得奖金的方式还有什么？就是你要帮对你自己的队争取，只要你过关，你一个人就代表10000块的奖金，哇，这一万块哦，一个10000块，但是大家注意了，我们下一个关卡是关键任务200秒，那个关卡如果获胜的队伍就可以把我们这一个关卡万秀淘汰郎累计的奖金 double， 哇塞，不仅 double 哦，不仅 double 哦，因为这个万秀淘汰郎有4个游戏，是，有4个游戏呢，你可以累积到40000元 ，double 就变8万，哦，除此之外，最后获胜的那个队伍还可以争取到5位数的奖学金，对呀，比较嗨吧，可以试试看，现在的第一个游戏是什么呢？来，紧的是一言瞬间。这边呢，我们派出人员呢是一位而已，在我们后面的 Y 型的空格当中，后面会在瞬间出现一个物品。是的，5样物品答对3样，就算赢了。对了，不过你们两个，特别是这边这2位呢，我觉得每一关应该都过不太去。对啊，难说，你不要这样小看我们。不能重复选，对不对？开玩笑，我从小就慧眼识英雄啊，真的真的。我们前面几个单元基本上人员是不会重复出现。好，不要。我的弱的从头拍到我们就输了。对啊，真的。哎，不要这么没有信心，我们还是不错的。我有说谁吗？没有，没有说话呀。糟糕了，加油了！再强调一次，这个第一个游戏一眼瞬间只派出1位。好，好，来，现在讨论开始。Go。这一关就是丢人，丢人，太可怕，他会电脏，而且会大叫。没有这样，对，要这样，不要闹了。这个陈哥应该是很难。因为他有他老他有老是啊，好，那这样讲就是他有，他最近是啊，我觉得要拍舞台，那你就摆那他这么多，好了，就你要唱歌。讨论结束，耶耶耶耶，好，把我们想要选择的这个人写出来，选择的是，太好了，这个人名字好长，对，好像是日本人啦，对。我们选出这位是日本人4个字，有冠夫，他一定不觉得我们会选他。我的妈，你就写我。想不到，看日本人，日本人，哎呦，真的是想不到。为什么写我？很简单，他们觉得敬老尊，他觉得你们老眼昏花吗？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当我？好了，哇，你们看我很没有啊。对，对，不能让他跨步。对，用你锐利的眼神。你知道为什么我很担心？不会，不会，不会的。我很担心他们会输，因为我们选的是何宇文。为什么？听一下。体力我可能不及你们，但眼力我很强。我告诉妈妈最有毅力。他今天来准备的时候，他根本不是要来准备这个单元，对，因为他是来柔软度的。哦，因为家的关系嘛。是的。哎，想到考点。脖子可以伸得比较长，眼睛看得比较远。对呀。好，最后这个单元一眼瞬间派出就是真功国成对上何宇文，请就位。哎。就各位，加油，宇文，加油，队长，加油，加油，他的拳帅气，帅气，杀了他，帅气，帅气，不要影响我，我还没，好了，好了，好，准备好了没有？好了，好了，来，你可以的，倒数，开吧，倒数开始，什么啊？专注，专注哦，专注哦，哇塞，哇塞，第一个就好了。在哪里？请作答，请作答，这丢的也太，请作答。不要偷看哦，不要被偷作答，特别想说到底有没有东西？哎，我的人真的很厉害，有那么近有看得到吗？我都没看到哎。换一个白的，白的吗？白白的 ，OK 的吗？这是节目吗？站那么近，当清楚啊！我数三哦，翻出来哦，1、2、3。哎，我跟你讲。我们还多一个字，我跟你讲，我们对的比较多。我们还有白球鞋，对，是球鞋。红队呢，陈哥写的是球鞋；蓝队呢，我宇文写的是白球鞋，相当精准，相当精准。那我们来公布答案。好，不知道是公布答案，答案是。你这个什么啊？哎，等一下，不会，真的都拿尿壶来穿吗？都穿尿壶。
球鞋嘞，上球鞋也看得出来，他也看到球鞋。我们近看也以为是球鞋。可是除非是晨晨哥这种年纪，要不然我用不到尿壶嘛。不要急，不要急，谁先用到还不晓得，不要急。哦，对，未来来日方长。难哦，第一题就出这么难，很难哎。对，还有壶，而且形状，它形状就有点像啊。对啊，真的那个样子啊。这样从第一题看来，第二题应该难度会往上走，不会往下。加油加油！不是，我们可以正式来了吗？可以啊，可以啊，正式啊！我有点担心你们会零比零哎。第二题，请准备。哎，这个简单了吧？这个应该有对都说到对，有看见吗？也没看，不能提示，红队、蓝队都不能提示，公平。有看见吗？不能，应该 OK 吧？赶快，赶快，赶快！写出答案，写出答案。漂亮了，厉害喽！看到我们的队长信心满满，一脸在犹豫，相当的有自信。不错啊，笑得很开心。你看到了？当然。哎，陈哥，那个，当我的信心啊！当我数到三呢，请你把答案说出来。提示：一、二、你们的人三，请。冲！好的。怀表，怀表，它很长哎，怀表，它就是怀表一个链子，像你的链子也太硬了吧？你哪一家的怀表啊？可是陈陈冲不是绿色、蓝色、绿色的吗？绿色啊，我们刚才唱完不完全是绿色，好像是银色，哎，不能讨论，我觉得是银色，我才猜怀表。好好好，我本来想写喇叭，喇叭，它的形状，我本来想写喇叭，我觉得我刚才看了，我觉得是什么？唢呐、长笛、长笛，哎，我也觉得是，不然就是甘蔗。甘蔗黑色的，甘蔗银色的，你有看过银色的甘蔗吗？它有灯吗？冷静，来冷静冷静冷静，来我们来公布一下正确答案是。啊！怎么完了啦？好难，现在我觉得一比零哦，好难。哎，余文又错两题。怀表这种答案不会不要再写太快。请问一下，有谁看到双节棍？有奖金没有？因为没看到啊。其实我们在这个角度，我们看到也只有看到银银的东西，对，长的啦，长长的。我看以为是脚架，所以我看以为是脚架。很难，那个自拍来吧，自拍神棒。那看来长笛最接近。真的，长笛其实还蛮接近，有难度了。各教各位啦。第三题，预备，请准备。太瞬间了，太瞬间了啦！难道 ？Oh my god！ 他这丢过去在空中还有转向变化。哎，那个丢的人是不是有打过直棒啊？怎么那么快啊？太快了啦！宇文，你知道是什么吗？加油加油！宇文，不要乱猜啊！我没有乱猜。不能不能不能！哎，我觉得他好像蛮有把握的。你有把握？来，写好了。看起来蛮有把握的。一二三。漂亮漂亮漂亮，太多了啦！你们看跟他完全不一样。香蕉，宇文姐你真的太有创意了。是不是饿了？我觉得你饿了吗？宇文姐，我跟你讲，我们真选对了。OK， 来来来，他们在类似。红队呢？陈哥呢？写的答案是乒乓球拍，漂亮。蓝队呢？宇文写的是香蕉，这个两个东西真的差很多哎，差蛮多的。不是，不是啊，它不是黄，它有黄色，我感觉是黄色黄白相，就香蕉粉，哪有？你们这脸都很离谱，真的，很离谱啊！来，我们来看一下，正确答案是油漆刷。乒乓球拍像不像？乒乓球拍像，这样真的很接近哎，你们真的太对人了，大卫现在很有动，这样已经很厉害，厉害！现在射错三题，零比零哦。那这两题还要继续吗？没有，因为这个真的是奖金制，到最后还要 double， 所以真的不能通融。好，没关系，不要通融，无所谓。现在已经是运动家，在这样猜得出来，对啊，运动家。等一下啊，到头拍出来我劈下腿，为什么要劈腿？快走，快走，看比较清楚。招啊！你我刚刚仰角看比较清楚，就刚刚都写笑话。好，你这样看，这高度怎么好意思 ？OK， 哎喂，第四题，请准备。他该不会是那个吧？真的，对，我拜托你这题一定要答对，这题真的真的应该是那个吧？哎，这题应该是送分题，应该是那个吧？哎，宇文，你是宇文，太漂亮了，这我知识很不够哎，是红色的吗？哎，对，橘色的，来哦，三，二，一，哎。
陈哥，勺子，勺子，勺子，对，我也觉得是这个方向，应该找本机的本是这样写的吗？你就不会写那个本怎样啦？啊，不要生气了，对不起啦，对不起，但是小本机的形状也是对的啊。哎呦，小本机啊 ，OK OK， 啊，陈哥啊，不要，陈哥写的是勺子，对，他的你，宇文写的是呢小本机，每次写出来答案都差很多，对啊，小本机有那个啦。表什么都好像哦，因为等一下，如果他答错，他就只要改一下小本蛋就好，小笨蛋就好了。小本蛋，来，我们公布一下正确答案是水耶。我们还有机会，宇文姐，好对，现在得到是一分，这一分好，所以蓝队你只要争取到下一题。陈哥如果答错，我们得一分就平手，好不好？好不好？帅，可以吗？很帅，你看他多得意啊！对，很帅。再劈腿，再劈腿啊！快点。对，锐利的眼。你刚在我下面好有灵感了，得意耶！哎，你要摸我的背。看清楚喽。好，不要听他的话啦。来，第五个，请准备。大家都说很简单，这题答案到底是什么嘞？聪明的你也一起来猜猜看吧！别转台，广告后即将揭晓喽。踢拖鞋不只是踢拖鞋，更是一场巩固各自家庭地位的尊严战。踢高一点就好了。想象你平常怎么？哎，有了！然后达明哥脸色变了，好惨，他没有地位了。好，踢 ，OK， 踢 ，OK， 好。太棒了！宇文姐，尖叫！你怎么尖叫？我这样没有办法救我女儿啊！拜托！我就那个你。哦，哎呦呦！很简单哦 ！Oh my god！ Oh my god！ 这个一定要对哦，宇文。很清楚啊，各位，一定要对哦。很简单，日常用到。你们1:1:2，好不好？拜托。日常用品哦。陈哥，我相信你，我相信你。你会对，你会对。陈哥，你确定吗？陈哥。等一下，我很害怕他这种微笑，我害怕了。没有，很害怕。是吗？是吗？还写好了吗？哦感觉灵感来了，灵感灵感，变了吗？灵感来了，变了吗？你。好了，来，三、二、一。哎。吸吧，两个都通马桶的。你这个是什么？就那个吸的啊，便秘吗？便秘塞的那个。痛普啦，通反肠胃痛啊，那些胃肠就是通马桶，没有通马桶，通马桶吸吧啦，的啦，都是通马桶吸吧。应该对。哎呦，答案马桶。二比一，耶，对，这一题啊，这一题啊，没有输赢，运动家精神很帅。对，一瞬间，我们现在的比数是2:1。对，2:1。但我们规定的是要答对三题才算过关，所以太难了，挑战失败。那有没有？好，这边呢，我们两个人，不好意思，你们算选错人了，我们真的是选对人。真的也没有吧？也没有吧？我两个，你与其学瑜伽，你不如就待在家。我觉得选错队友了，对不对？待在家，我偶尔出来走一走，在家很闷啊。给个机会嘛，在找我吗？来，马上来看一下下一个游戏是什么。哎一路，好了，这关为各位介绍的就是《艺伎回忆录》。这个场景呢，大家已经非常的熟悉了。对，按照顺序把1到6顺序念出来。好，在60秒，把里面的答案念出来就可以了。60秒之内忘记，随时可以出来看。但是每次看回去呢，也到从头讲到尾。观众朋友可以一起来参与，看你的脑力是不是迟钝了。好的，两边准备要派代表了。这单元选出的是一位挑战者，讨论一下，好，讨论一下，讨论，计时开始 ，Go， 哎，讨论喽，一，他应该蛮明智的，他吗？要选他吗？大家心里面都弱逼的，就是他，弱逼的，而且他也平常在没有，因为啥名跟那个没有，他就是这样，他没有在装，就他，好，就派他。确定吗？确定，我觉得这个答案还不错。确定，确定，可以。真的，果然如我们所料。肯定是。写得很美。
我们从头到尾都没有讲话，一定的，一定的嘛，等级是一样的，对不对？对啊，手而已啊，互相之间没有没有 ，OK， 一面比较多。为什么写张文琪？我们哎，我跟你讲，不是因为选张文琪，原因是因为你们知道我们会选他，对不对？对不对？有一次张文琪搭计程车忘记他家地址，然后刚刚宇文姐还说他怕他平常是装疯卖傻，我就说没有，他真的真的傻。我跟你说，小优，我们这一队派的是你。如果等一下你答案讲不出三个，那你的智商跟我差不多一样。哎呀，我还讲这里有六个，我跟你讲。所以我们这一次就是宁为玉碎，不会瓦全，你们两个一样。什么碎吧，小优什么碎？因为你们小看我，我以前是什么？我开服饰店，我最会计价。哎呦，等一下，打九折，1780打九折，1692。你从头上次上个节目跟我一起上的节目，你也是讲这一套。为了呢下马威，我们先来。哎，挑战者请就位。张文琪，首先就位。回忆录，我要把这六个东西征服在我的手中。I got you， 六个牌沿路要念哦。好，每个都要念出来哦。没问题。对不起，对不起，出发前提醒一下，不是征服在手中。请记在脑中。对啊，脑中。他以为很帅。来了，一记回路。一记回路，请准备。完了完了。他的脸好。好。美食竞赛。外景政论。快点啦！哦，政论他都看不懂。民意谈话。外景政论，哇，这很简单。美食旅游，美食。照顺序看，照顺序看。亲子实境，哇，还有美。棚内20秒。棚内游戏。20秒，要照顺序进，要照顺序进来。游戏。对。美食竟然没。照顺序。吃的外景政论。外景政论。灵异谈话。美食旅游，30秒，照顺序记啦。外政论，赶快试试看呐。外政论，外景，要不要回来打一下？亲子实际景，亲子，你要照顺序。棚内游戏，棚内游戏，棚内游戏，快点照顺序。这个是美食的，照顺序。赶快回去，赶快回去。倒数5秒，赶快回去。外景，3、2、1，时间到。你怎么都不回去？来来来，你快把答案讲出来。第一个，又一次机会，真的吗？美食竞赛节目，美食。叮当。对，第二个。对哦，第二个。外景政论。不可能外景。节目。对了。哇，美食外景政治。哎，各位。等一下，各位，快点哦！灵异规则节目吗？哪有这种节目啊？坐，好啦，好难哦！那你我们会记得，那个难的，其实这在我们历届的回忆录里面算是简单的，真的。文姐刚刚差不多30秒，他就全部都答出来了，真的假的？你知道照顺序记，你没有照顺序乱跳，因为你的阅读能力太差了。陈哥，你对我要求真的太高了，我至少能念出来，那你现在又很厉害了。几个字可以把字念出来？对不起，我跟他抱歉，我们真的对他的期望太高了。真的，他连按下去，砰，游戏节目，他连念都有问题，念字都有问题，怎么可能？阅读障碍，他每次在旁边说玩的，他已经尽力。好了，来，对小学生而言，张文琪呢？挑战失败，放手，换上我们的蓝队。耶。看到没有？你的答案。我跟你讲啊，这样子。你我有点快啊。我太快了。我有闪光。你有傻瓜了，你有闪光。哎呦，我紧张啊。OK， 好，没关系，好不好？好，就这样子了。没关系，不用做这样子了。我觉得你在羞辱，在羞辱我们队。对啊。我影响我们。我刚刚在羞辱他哦。人家只是闪光，你要骂人家。我刚刚要看就大方点给人家看嘛。看一下嘛。看一下。一句话，这样好不好？好了，这样子啊，准备好。一到六。不要被影响哦，小优来了，一记回忆录，换边发球，小优准备倒数开始，加油，加油，加油！计时以按铃开始，一个一个来啊，不要急，看清楚，念出来。
念出来了吗？大声出来。味噌汤加贡丸，味噌汤加贡味噌汤。有。广东粥不加葱，味噌汤加贡丸。味广。鹅啊这不加鹅啊，鹅啊这不加鹅啊，味广鹅。卤肉蛋，卤肉饭加卤蛋。味广鹅卤，味广鹅卤，味广鹅。卤肉饭，卤肉饭，味广鹅肉，鹅啊对，鹅肉，味广鹅卤，凤凰汤加蛋，凤凰汤加蛋，凤咸酥鸡不加冬汤，味会了，你味广，味广卤，味广卤肉饭，味广鹅卤，味广鹅卤，贡，味广鹅卤贡咸，味广鹅卤贡咸，味增汤不加贡丸。错，贵广味增汤加贡丸啦，味增汤加贡丸，十秒，不加葱，广东粥不加鹅啊，对，不加鹅啊，卤肉饭，贵广贵鹅卤干，贡丸汤二，咸酥鸡不加，一，没关系，啊，完蛋了，慢慢来，不要急，不要急，现在一次讲完都算你对，好不好？味增汤加贡丸，广东粥。哎，干什么？我们要广东粥不加葱，味广鹅啊煎不加鹅啊，味广鹅卤肉饭，卤肉饭吗？味广鹅卤，对啊，卤肉饭。讲话不对，宋达明再说最后一次，卤肉饭加卤蛋，什么东西？卤肉饭加卤蛋，来再来，算你对。卤，然后什么声音都不要出来哦，很重要。是，我快不能喘气了。哦，味广鹅卤，第最后一个是咸酥鸡不加九层塔，第五个是贡丸汤不加贡丸汤，不，最后五秒。贡丸汤不加贡丸吗？五，贡丸汤。最后一个是咸酥鸡不加九层塔，不错，丹文琪，贡丸汤怎样？他讲出五个半哦，他最少知道最少都是贡丸汤哦，对不对？贡丸汤加的，贡丸汤不加蛋，不加蛋哦，对呀，我不加蛋，没有了，加蛋是加蛋了，贡丸汤加蛋，对不对？很厉害，很厉害，厉害，很厉害了。非常可惜，哎呦，好差一点点，搞了半天全新的赛制，就是差一点点，就是为了不送奖金是吧？真的，好严格，有可能。原来我们被制作单位跟中视骗了，我们拿不到奖金，我告诉你们各位，我们待会就选会过关的好了，好不好？没错。哎呦，我好愧疚。两边赞成平手，0-0依然是啊。现在进行下一个游戏。接下来要进行的是让鞋子飞。对，很难哦，对，蛮难的。目前为止，竟然我们算是都选对人，这个很考验，真的难。表示平常大家在学校上节目之余，还会关注到大家彼此的实际条件如何。哎，成功我差一点点，他还在想对呀，我现在很懊。我说你这个人小优啊。小优，不错，对，是小优而已，人生不要太美好，还差一步，不错。好，现在要选出两位，只要有一个过关就是10000，两个过关就是20000。哎呦，现在厉害，准备讨论开始。快点。第一，我们绝对不可能选很好，因为他上次有过关哦。感觉太强了，阿喜其实绝对练，阿喜有练，对这两个先淘汰。对，有的听说是找到关注，那就是打，我觉得他大爷可以。我觉得他一踢太高，他太小孩子了，还给300龙牌。那你的字很好看，小杨姐。哎，你写谁？就是。OK， 都知道你们要选谁。拜了。我们选的是。知道，来呀。我们选的是何宇文，哎，你怎么选我？真的，有我，这是我强项。对呀，你骨头硬成那样子，这是你的强项。是我强项吗？哎，是你老婆说要选你的。真的，那么硬也是他老公说要选他的。他们结婚十多年，太不了解我。我最厉害就是我的脚。你为什么选他？因为就是随时都咔啦咔啦咔啦的啊。随时咔啦咔啦。对啊，随时咔啦咔啦。有没有简化？卡住就做不去了。你不清楚，我每一天在家里，我是用什么东西擦地？有脚，可是你的脚都没有抬起。
来啊。他的脚，那脚就常常活动啊。训练精准，他没有抬脚，他的指感特别好。对，指头的感觉特别好。指感，而且听说达明哥都用脚捡东西。对，那么厉害。脚，他还用脚吃饭呢。对，他也用脚滑手机的。小朋友的联络簿都用脚捡。那是的。姚远浩的失误让敌对的蓝波臭屁到尾椎翘得比天高。超人不会飞，就是不会飞，不会飞！哎，哇！一声，至少有吧？有啦！哎呦，哎，我们现在输三颗，怎么办？过完，等一下，如果我不小心四颗，等下中途就把文青雷打好了。捡东西，对，那么厉害，脚，他还用脚吃饭呢，他也用脚滑手机的，小朋友的联络簿都用脚，那是的，那你们为什么选我们语文？对啊，干嘛选人杰？因为他练瑜伽的，脚踢多高啊？你看，我们就看好你踢高，因为踢就飞空中，就飞对对啊，瑜伽老师，何以文，柔软度跟准确度是两回事，两回事，对。我脚的质感也很好，因为我一手抱小孩，一手又脚把捡他东西起来，你就一手又捡起来。可是你捡起来的时候，东西飞起来的时候，你会把小孩放掉，然后接那个。我才不会嘞，那是你的小孩啊。我们有许多运动健将来这儿是不堪一击，真的，不得其门而入，我们都很清楚。我们为什么选郭兴？郭兴啊，为什么？我们感觉他脚很长很长，但长不见得有。有长而他有一点同手同脚，中看不中用就看得到，反正就呀。他长的话，他轻一兜就到了。哎，不是，他也是感觉会挺。我觉得你以为他是长个子不长脑子是吧？对啊，他是发达的。而且郭兴又出游，真的很严重。哎，昨天告诉他你学什么舞蹈，跟他说。哎，我在学踢踏。踢踏，哎呀，踢踏舞，踢踏舞，来，是把感觉一下，预备，老师踢踏舞，来，哎，音乐。哎呦，真的哦。哎呦哎呦，真的会哎，那真的是，哎，不好意思，我没有。Shuffle， 我觉得我们选对了。Shuffle， 太高了，哎，有味道，有味道，有味道，只适合短裙的啦。我刚以为在踩蟑螂哎，好不好？两边代表，请出列，两边准备就位。各位，红蓝的组合，女生有七米，男生有八米啊。对，是掌握技巧，五个进三个就过了。好，不能练习，只有一次机会，只有一次机会。这不容易耶，一人只有五只拖鞋的机会哦。来，让鞋子飞，红蓝的顺序，现在准备倒数，加油哦，要不要脚不要越线哈，这样可以吗？这样可以。郭兴加油，把踢出去踢飞，新的方式，踢他舞，就是像这样，往前不要往上勾，懂吗？踢出去，往前，你手边要往下压，手边，对，你们好胜心不要那么强，郭兴抽筋啊，哎呦，郭兴抽筋啊，哎呦，哎呦，刚好高一级，刚好中间就是了，好，然后我从后，我从后往前摆，踢出去。踢出去！哎呀！耶！哎，所以他已经没有过，没有机会，但是可以，可以踢到最后。好，后面往前压，脚板往下压，对，往前压。感觉，这感觉至少要定一个。撞出是最傲的。他好像有抓到哎！现在跑步机，现在跑步机，耶！对，这感觉抓到了，抓到了，真的不错。到最后才抓到，没关系。何宇文准备，压力很大，你也不见得好。文杰加油，文杰你可以。看我的脚，因为太小了。没关系，宇文记得他的感觉，你刚好看到，太脚小没关系。不一定要 hold 住他，完全没错。来，蓝队准备倒数，应该可以知道。可惜了，加油！宇文加油！宇文加油！不要太高哦，不要太高。听说是快速，拿出瑜伽老师，快
可以，他以前是外快。哎，越线越线，你可以往后退。他以前外前快，游戏你们不要太高，那快步。脚板不也高？你们不要太高哈。平平的就好了。抓感觉哈，慢慢来，慢慢来。太高了，这样就对了。太近，不要太高。有压，可是难压。慢慢一点，慢一点。对，踢高一点。你干嘛在笑我们的队友？踢高太高，对，踢高。你不要太高，冷静，慢一点。对对对，踢高一点就对了。游戏的。哎 ，OK， 哎 ，OK， 太低，很好，哎呀，放太低，太棒了，面包，这样子，这样子，面包，很浪费，面包，肉包啊，肉包，面包，剪掉，没关系，这一只，不是这一只，你不要放在心上，是不小心滑出来的，不要放在心上，这次你不要放在心上，观众人民一整尖叫，我这样没有办法救我女儿啊，拜托。记得了，对，踢高一点就对，踢高一点就对，对对，这样的感觉，第一感觉，对，踢很开，第一踢高一点。哎，没错，就是这样子，踢到淡水去就对了。对，压力，对，对，一次马，一次马，一次马，知道吗？要踢很开的，你不要踢的冷静，不是，到底是我压，我怕又，没有，因为踢到公司的门口也可以，对对对，踢到公司对了，等一下已经随便了啦，剩两只，想向前面的是二狗，快点。踢大踢板，很好。踢大踢板，很好。踢大踢板，很好。很好。这样 ，OK。一次大的感觉 ，OK， 大的 ，OK。踢马踢的，郭靖可以好扯，被没关系。没关系。哎呦，哎。没关系。准度啊，准度漂亮。我刚才在那个，我不 OK， 真的。我们如果今天都要用过关机制的话，而不是用两边的比数机制的话，今天大家拿到钱是很难的。真的，哇，好像一毛钱都没有。对对啊，点我买。郭靖哥，来，拿到奖金靠你了，好不好？白蓉姐靠你了，达明哥，两位，对啊，没有。白蓉姐加油！好，现在准备第二 round， 另外两位选手倒数开始，红蓝顺序，红白龙准备，不要慌，不要慌，稳着来，高一点，高一点，要记得你怎么踢的啊，瞄准，要瞄准，要踢到天花板，哎哎，有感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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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胸，下胸，下胸，再高一点，这个连静容。加油！有感觉，有感觉。瞄准，大家都改名字。啥名字？啥名字？啊！很有力道，可以可以可以，这有力道就有了。中间中间，已经对了，有力道就有了，往下压，再往下压。然后要有一点力道，有一点力道，提高一点就好了。想象你平常怎么？哎！想象你平常怎么？哎！想象你平常怎么？有了！完了 ！That's right！ 来加油！这时候达明哥脸色变了，有了有了有了！之后家里的经济基础就靠他了。完蛋了哟！不要不要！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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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觉一下，再感觉。太好了，太好了，没关系，我们支持你，慢来。压压，你是运气的，你是运气的。啊！哇哦！哎呦，好可惜，达明哥，达明哥，达明哥，打破他，脸很绿吼，脸很绿吼。我先做个祷告。好的啦，这个要抓到那个 feel 了。达明，你一个都没破，你会笑死，会被笑很久。我跟你讲，这个没有，没有当着你小孩子的面加油。从此大家都没有地位了。好，蓝队倒数开始。要用过关机制很难过啊。放轻松，放轻松，慢慢来。平的平飞就好。哎，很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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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差很多。太帅。照你这样的话，一个都不会破了。感觉我们是被很好，很好，很好，我们是被很好，很好，很好，很好。达明哥，记得直线出去，表现得很好。表演时间不能往上勾，正式来哦。哎呀！
真的太难了，恭喜红队、蓝队都没进，运动家精神，至少我们有进啊。我们被怎么问？一个叫何宇文，一个叫宋达明，何宋呐？何宋呐？电脑赚钱一下好不好？拜托。那个跟那个力道没关系，是要抓到那个感觉。让鞋子飞，没想象容易吧？饱满的。你们派出两位健将，一个都没进，我们还各进一个，真的。对不对？重点还是0-0。对，到现在0-0过关过不了怎么办呢？有机会，我们还有机会，还有机会，还有一个游戏，还有机会争取奖金，还有一次。来，下游戏请看。好，超人不会飞，这个单元非常可怕。哎，是哦，常常是过去啊，都是人们拿大奖的时候。要考验个人在空中平衡的能力。哎呦，啊，会飞的超人救地球，不会飞的超人就是掉炸地球。等一下，间隔的完成红蓝两次第一次试飞的结果，后来总颗数比较少的那一组先来，完成总数之后换另外一队。哦，了解吗？好好好。啊，就这样，两边请派代表再选。剪刀石头，来，剪刀石头布，来，决定，好，看一下，好，先观察一下，对，好，观察，先感受一下。我来先选一下我们的推手，我们蓝队目前要推手的话，我觉得最有力气的应该是达明啊，达明哥了。夏荷西是有 pose， 但是没有力量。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郭鑫看起来其实，我们现在目前还是势不两立，红白龙在那干什么？我刚刚都没有发现，就多了一个队员了。人在曹营心在汉呐。哎呦，我刚刚没有发现，而且刚才还挽着小手。对啊，干什么？哎，干嘛偷？你干什么？我们正在比赛，你在看烟火的。好了，那我们先选达明哥上来帮我们推。达明哥，请出列。你看我们节目多人性，我们把各位的顶裤都先带好，对不对？像被担架抬一样。对啊，我觉得怎么看起来有点可怜。哎，各位不要说是担架，这样讲话不礼貌。啊，对不起。那边的确是焚化炉啊。车第一棒，小优准备试飞，倒数开始，准备哟 ，Here we go！ 什么啦？感觉像压到我了。怎么样？正面着地，好像只有一颗，谁有？那就一颗。哦，完了。应该烂透，应该只有一颗，橘的一颗，还一颗啊？就橘的。其实就只有一颗破的声音，真的只有听到一颗破的声音。那这个，橘的一颗就破一颗。好凄凉的感觉。张文琪就位。小优刚跳了什么啦？我记得好不好？我希望你看到什么画面？是一轮下来以后，我们早就超过他总数的两倍。哇，真的？比如说，真的有压力哦。比如说他们两个，他们两个人都三家嘛，破四颗，我们已经破到八颗了。漂亮，这样比较好追啊。压倒性的胜利。对，我跟你们说，我们一个就可以打你们全部。全部少来，没有，虽然有很有信心，但是也不要把我拱得这么高。那你手下来之后，你除了会呛虾，你还会干什么？都腻啦。张文琪要谁来推当推手？这里哦，哎，我也可以哦，两个哎，对，陈哥也蛮好的。我选我的好搭档。哎，不是有拉伤？谁拉伤？郭鑫先来。郭鑫哥，好，郭鑫先来。加油加油啊！哎呦。
不错，还有是怎么样？还有是很重吗？还有，好，哎，郭靖，要这样好不好？不要假装很重好不好？算小只了。没有，没有，哎哎哎，我第一次，第一次被扛哎，第一次被扛啊，嗯，以后你就知道被扛的感觉很好。现在有慢慢的被扛到了。我跟你讲，这会告诉你妙不可言。前面摧毁他，对，问题。你尽量勒，故意勒惨，勒卡碎了。好，准备好了没？好。倒数准备，加油，加油，很好，走。有了，就你，一定有超过。你的脚不要有线，有线，有线。来，好，出来。还不错，破三颗。好厉害哦！厉害，厉害，文琪厉害，文琪厉害。你袂歹。你搞，你赞。现在换到当家战将姚元。哇！可以，可以，可以啊！五个，五个，五个就好。炸的，炸的。五个，五个就好了，五个就好。好乐观哦！好大的口气，我要打十个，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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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个。我之前有记录破五个过啊，五个，对，哎对，加油加油！我跟你讲，如果今天哦他三个，我没有超过他，顶多跟他平手，那也逊啊。我以为你要呛什么很可怕的话哎，所以不可能只两个而已，不可能只两个。准备就位，推手是宋达明，来了，第一轮蓝队的第二棒准备。倒数开始，加油！哎呦哎呦，哇塞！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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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哦中哦中哦！哇塞！中哎，走哎 ，Go！ 哎，没有中哎！这个好像我听到气球破的声音。有啦有啦。左边，左边，左边，叫了。哎，三个，他们加起来才四个，有机会，我们有机会。他有没有？黄队赢定了，他刚才样子还蛮好看的。对啊，他样子是麦克风了，重看不重要，最重要是帅，好不好？这重看不重要。有飞起来，我都不好意思，我从小的外号就叫轰天。恶心。叫什么？轰天雷啊！红队第二棒，蓝波就位。OK， 蓝波选谁当推手？哎，有人零磕过吗？我想让有，陈诚哥也可以选吗？可以啊，可以啊，我陈诚哥好了，陈诚哥好了，比较我推他。好，不是，怎么可能？因为刚才郭鑫连那个板子都丢下去。出去。我已经准备好了。好了，你的头放在陈哥的肚子上哎。你要立起来，好，准备好了没？好了，然后加油。好，请倒数。零个，零个，零个。没传到，加油！今天没有，再见了，蓝波老师。不要抓哦！很大声哎，两颗而已，声音很大，大概两颗左右，是同时两颗了。波雷，他姿势也很漂亮。波雷，哎哎哎，通天雷雷先生，通天雷，你有带雷吗？你真的是雷残的呢。对了，两颗。哎，两颗，一颗，一颗。所以我们现在的比数呢是。红队，红队，红队暂时赢我们蓝队一颗，多一颗，一颗而已啦。所以，所以待会你们先来，很容易被我们就反败为胜的。你忙你的，你忙你的，你忙你的。蓝队请加油喽！蓝队的顺序是什么？蓝队我们先啊，小优先，女生先，小优先，小优谁当推手？我想要选，因为你知道这个就是要推用力，你就要对我要有恨意的。仇家。我的仇家夏河西，太呀，好适合。对，因为我们刚刚就在吵架，所以我相信他会推很用力。就是我，对，我觉得其实这一关真的需要带一点暴力。对，
推手很重要，有一点怨恨在。是是是，我曾经对于陈为民个人有一些小小的一些不满。是在那次用力的推的时候呢，他快要到中式门口，就化解了这个。我记得我在顶到重阳路，下巴都顶到重阳路了。你先告诉一下我们大家，你这次想要压几颗？我这次最少三颗好了。好。有。哎呦。最少三颗啦。三颗。三颗。哎呦！我第一次看到有人这样子，差一点溺水了。准备好没有？准备好。准备好没有？夏河西，虽然你恨我，也不要把我冻死哦。最后一次试飞，蓝队准备，倒数计时。夏河西加油！上三，叉叉杀了他。上三，看一下你的恨。好气啊！到哪里？哎呦！出力啊！有你有你有，不要压不要压，小心，不要偷压不要偷压，好，起来起来，一脚，好脚，这是我全身比较着力的，好小心，真的假的？三四黑的没有，橘的两个，两颗，是我这次有飞比较高哎，还有帮我往前呢，目前哦好，你让你们领先了一颗球，哎呦好难，好痛啊，再演。真的，好生气哦！怎么会这样呢？这样呢？哎呀，好讨厌，我们输一颗。我跟你讲，还没有压哦，都不要说大话。真的。等一下，待会你这个动作我会还给你，你压零颗。哎呦，换你们啦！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来红队，请。瑶瑶，你到这边直播两颗，我跟江里直播两颗。第二轮还是你们呢？不是换红队交叉吗？因为我们刚刚输一颗。OK。五比四之后，你们必须完成你们的第二轮。目前你们倒领先一颗。好，最后一棒在你这里。很得意，他们得意哦，有。对呀。目前六比五啊，那你赢倒一颗。嘿呀，一颗。所以这样，请要找谁？陆山头，上来。上来，下来是上来。何西，何西，何西。哇，你怎么相信他呢？对呀。因为我上次跟他也有仇啊，他跟谁都有仇，他在打男偶像啊，他上次推我去撞 GoPro， 他推很大力。蓝队最后一棒，目前六颗，我们五颗，是的，最后一棒就他，姚元浩，现在笑也笑不出来的这一位他，就是他，计时开始，准备倒数，他在侮辱你，羞辱你耶，加油加油，飞出去哦。超人不会飞，就是不会飞，不会飞！哎，哇！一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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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飞！哎，哇！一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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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飞！哎，哇！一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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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用力耶！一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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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用力耶！四颗，大概三四颗有，至少。我什么感觉都不会破。有吧？有啦。Yes， 哎呦，哎，我们现在输三颗，怎么办？怎么办？三颗，三颗，三颗，好难过，过得来，你们不要太焦躁。没有，围棋下去又三颗，我就不知道该怎么叫了。要不然如果下去四颗，要不然你先来好了。好，你先把三颗一次过完。等一下，如果我不小心四颗，等下中途就把围棋垒倒好了。我们先来，谁推你？郭鑫好了。好，好，我会赢，因为我刚才看他推文琪那个力道很好。哎，敌对也可以选，那你可以选我们啦。对，没关系。所以你们现在刚才呛我们是只要再压三颗我就平手了嘛？就平手，四颗就赢啊。对啊，对啊。如果说像我四颗的话，哦，你知道该怎么办？边唱边推，好不好？打歌。来，不要给他麦克风，左耳进左耳，不要让他讲话，是不是？好了，可以推了，可以推了。开始，开始了，走啦，走。我要祷告一下，尽量不要超过三颗，因为我怕节目不好看。没有悬念，我怕没有悬念。各位观众，蓝波老师，请加油，红队加油，快！红队加油，加油！倒数开始。第二轮第一棒，蓝波准备，
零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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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臭屁到不行的蓝波，究竟追飞真的会破四颗，还是意外的破零颗，让蓝队有机可乘嘞？十根蜡烛让肺活量超强的练武之人都难敌，气绝身亡啦！我按谁了？这就对了。好厉害！我也会收到。第二次哦。第二口。第二口。第三次哦，加油！要没时间了。两个还三个而已，应该有了吧？这一次，完全不去救他，没破。而且，哎，你快点起来好不好？快啦！烦死了！哦，举着一个，哎呦，所以张文琪还好嘛？不会这样子，张文琪输到那都掉了，还有机会。红队队长，你不用算那么仔细，因为大伙已经算出来就是两颗。十四，对，那就破一个而已啊！全算啊，算清楚，算清楚哦！才破一个，不要为了节目收视率乱算哦！蓝色在那边，蓝色没有破，橘色只有一颗。容许我今天不营业，没关系，我们不在意。你不是不营业，你没有脸见江东父老。真的，今天的我觉得这些球好有好坚固啊。谁好有韧性哦？他破三颗才赢哎。对呀，加油哦！加油加油！加油！怎么了？加油！坐起来。来来，加油！加油！你们要加油哦。元昊，元昊对两个人次，一根各两，各两次飞，对不对？各两次试飞，四次加总才八颗，一次破两粒，等于啊。但是你们现在呢，总共飞了三次，加总是六颗，所以呢，我们小赢两颗，你们至少要撞破三颗才会赢。对，至少三颗 ，OK 的，加油。我们今天到底压的是气球还是轮胎？我都不会破，是轮胎做的气球，是轮框。好了，可以飞了吗，琪琪？我来飞。成功，胜负就看这一把。别做了，两颗平，三颗赢啊。是的。张文杰，记得啦，来来来，准备好了没？靠你哦，陈哥，你准备好了没？好，超人不会飞，请倒数，加油！三颗，三颗，三颗，三颗。危险！我看，也是两颗，一颗而已的，一颗而已。哎，我看到橘的破一颗了，感觉应该啊。哎，小心，也是两颗。哎呀，好可惜啊！我们都没想到啊，真的，好可惜啊！你在猪八戒，你破两颗我们就赢了。对啊，对，你看达明哥被骂了吧？我说队长啊，你说不要这么早就笑别人。对啊，有猪一样的队友还敢在笑别人，自己要先照个镜子。猪一样的队友有什么办？真的真的，尤其蓝波真的重看不重用。还好。OK， Sudden Days PK 吗？咒死赛，咒死赛一位。好 ，PK PK。女生 PK。那我两个女生 PK 还蛮特别的。哎呦，你 OK 吗 ？OK。你 OK 吗？啊 ，OK 吗？那我跟你讲，推手就我们四个自己解决了，好，好不好？我推就对了，你推他，我推他。哇塞，哎呦，这样好不好？PK 不假他人，对，自己解决。我们都休息，就这样子。好，
来，准备各位。我这么想，再输张文琪了。我跟你讲，加与不加，只差在一线之隔。加蛋，加蛋，有加蛋。哎，我跟你讲，刚刚我破三颗，你才一颗。哎，你刚两颗，我也两颗啊。过去是不要再提，现在是平手。哎呦，好，终止赛，看现在。很难看，真的。这个争吵很难看，好不好？两个宿敌，刚才在艺伎回忆录里面，确定记性都不太好。现在靠这个，是 ，OK， 好，小优就位，好刺激哦！宙斯赛最后加赛，倒数，脚绷紧，绷紧，攻完汤加蛋，有没有那么快？飞得真漂亮，飞得真漂亮，但是应该没了，不一定哦，最多两颗，最多白蓝各一两颗。今天的气球真的很顽固哎，你们怎样啊？张文琪，拜托你，张文琪加油！我跟你讲，你顶不顶多这两颗啦，你加油，加油，三颗了，有机会，不会的，你的来。你的麦克顶多没有，你在抄。我不是，我跟你讲，这样子比较方便，做什么事都比较轻松。你要做什么？你要做什么？还要脱裤子放屁？喂，啊，这个没有水准的超人。我发现全口舌之快是没有用的。对啊，凭实力好不好？不要再拉赛了，赶快做。来，别别别。我们总以为说一些垃圾话可以激怒我们的对手，事实上呢，还是看实力。当然，比赛有点运气成分啊。准备，倒数。三颗，三颗，三颗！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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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颗，三颗！加油！闹！有两个声音。闹！闹！有两个声音。该两个。破不了三颗呀！他们以前五颗怎么破的？有一个小三颗。黑的破三颗。秀淘汰狼红队获胜。我们现在有基础奖金哦，等下我们赢的话，我们还可以 double， 好不好？好，好。盲金最后游戏关键任务200秒，关键任务200秒，每队各有2次挑战机会，过关关数最多之队伍获胜。关卡共分为5关，每关需闯关成功才能前进到下一关，若失败则需退回上一关。第一关，我爱喝苦茶，喝完一杯就可前进到下一关。第二关，我爱开电灯，参赛者利用额头顶老师开关5次来回机会，让电灯一开一关计算成功。第三关，我爱吹蜡烛，在3口气内将10根蜡烛全部吹熄才算成功。第四关，我爱丢帽子，5顶丢中1顶挂在衣架上就算成功。第5关，我爱运水桶，2人脚踩地狱阶梯，1次机会何必将水桶运至终点就算成功喽。关键任务今天的内容呢，我们的关卡换2个，是关键任务200秒，是我们刚刚那个累积的分数，我们的那个钱可以 double 的，可以 double， 所以一定要拼。就是说我们这新赛制你们是零，我们现在是零，那我们怎么 double？ 我们有1万，1万，但所以呢，如果关键任务200秒过的人了之后，还有一个可以抽抽看，有啊，5位数的奖学金还可以哦，所以你们没这1万，搞不好待会你们赢了可以抽了很多，我们可以阻挡他们 double， 还可以抽奖。好，问题是我们也不是省油的灯，当然，来就决定谁先来准备。剪刀手，不，我们休息一下。好，加油加油 ！OK 的，只会休息。OK， 蓝队先，蓝队就位。
蓝队的准备。哦，我应该这么说，蓝队第一次准备。我怕有两次机会，有两次机会，有两次机会，有两燃起我们的火花吧，斗志，斗志，倒数开始。要听到我过关的哨音哦，准备计时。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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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了他！太慢太慢了啦！不要吐回去！不要吐回去！快喝！快快快！太慢了！天哪！好，哎，各位，什么东西？我爱开电灯。哎呀！来了来了！亮亮亮！哎，好准！我要克拉图，来来，哦，来来来，兄弟，来来来，兄弟，快快快，我要电话子，下下，下下下了，可以的，问问问，没有，没有，慢慢来慢慢来，我们还有时间，快点。下家无能，上家倒大霉。曾国城、韩国星吹蜡烛，吹到时空暴走啦！我要吹蜡烛，来，哎呀，好凶啊！一口气，他没有气了啦，不能帮忙吹。国星准备哦，国星蜡烛准备哦，我爱吹，我爱吹蜡烛了，要崩溃了，要崩溃！我爱吹，我爱吹蜡烛，可不可以？他这个不会过关的，快快快，定稳定，专注专注。我爱运水桶，慢慢走慢慢走，太舒服了，哎呦我的妈，慢慢慢，要放松，要忍耐，快快快快快快快，稳定稳定，跳跳跳跳。88秒啊！好厉害哦！好棒哦，你们！我觉得我们蓝队呢，就在每个关卡上面，我觉得都是蛮稳定的。对，是。哎，我觉得被激怒之后，真的有变厉害哎！哎，这这人是什么？好痛！好痛！你们在干嘛？哎，有台阶太狠了，下台阶根本。那个第二阶那边好痛！快走！稳定，稳定。花了112秒。耶！如果我们花了110秒，是我们赢。OK， 没问题。OK， 我希望你们要加油，多让你们一秒半了。红队就位。拼了！我们蓝队呢，赢得太漂亮。但是不好意思，有瑕疵，瑕疵，瑕疵。我们不要说不光彩了，有瑕疵了。对，因为达明他也是第一次来嘛。对，我们待会呢，这个东西就是不能够碰到蜡烛。对，好，这是我们一定要求自己的。但是你们刚才碰到蜡烛过关，你们时间稍微快了一点。对，加多少秒？你们觉得0.8秒。我们就加，因为他至少，因为如果刚才这样没有吹熄，会多一个来回哦。对，来，给他们10秒了，我们很大。我觉得最少20秒，13秒啦。我跟你讲，我们这个关卡刚真的是我们哦，把所有人都摆在适当的位置，才有办法这么顺利完成。真的，他们真的没有那么容易过关。他们没有那么难的。这25秒给你们了。真的假的？真的真的。真的有搞一下。22，22，22。好了，22凑整数啦，22凑整，22秒啦，好不好？凑整数给你，好不好？队长。
你们真的很包水鬼呢。剩八十八个，包水鬼，你们一定要在134秒之内完成。你对你自己那么没信心？那完成可以啊。好啊，就赢嘛，后面奖金就给你们凑啊。134秒，你们奖金又可以 double 啊，好不好？好不好？红队准备好了吗？加油哦！好，来，来，来一些，一声就好。好，一二三，就。来，红队准备好了。关键任务200秒，请倒数。第一个是谁？赵天良。要喊哦，要喊哦，赵天良。完了，成功。哎，好快哦，厉害，比你的音效优很多了，厉害了，太厉害了。等一下，你跟我喊的，要喊的。可以，可以，可以，可以。我爱看电灯。回来，回来，文琪回来。是，没了，回来。是，大力一点。要灭，要灭，要灭掉哦！是哦，小心！我还追蜡烛，第一口，很多加油！第二口，第二口，我追了，追了，很好追。第三口，阿明哥有厉害，文俊，宝宝，我开电灯，我开电灯，三年用宝宝有抽一次，有了，第二次了。好，第三次，再来一个，你又顶他，啊，可以了，喝苦茶，喝苦茶，好了，可以回来了，我要喝苦茶，你没有顶到灯啊，没有顶到，没有顶到，秒速在跑，秒速在跑，我中间还会灭，加油加油，还没喝完呢，还没喝完，还有机会，回来，文琪要回来哦，要回来。好，再等他回来，等他回来，等他回来，走，漂亮，我还追了，这就对了，好厉害，来我们一点，三哦，第二次哦，第二口，第二口，哎，说第二，第三次哦，加油，要没时间了，差一点，差一点，第三次成功，崔老师哦，跳，哦有，啊，崔老师，我爱崔老师，哦厉害厉害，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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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一口气，一口还有两，还有两口，还有两，还有两口，还有两口，还有五根，还有五根，快一点，最后一口，又是你，又是你，我爱丢帽子，你丢不到，你丢不到，剩60秒。加油啊！加油！快到了，丢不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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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败啊！辣到怎样？先败啊！哎呦！下一关，蜡烛，蜡烛，吹蜡烛。南波老师，你还好吗？南波，加油！桌子都坏了。南波老师，对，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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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可以可以，没办法，他已经。我爱你都冒汗，加油啊！你们加油啊！学不进，学不进，真的加油！很难哦。哎呀！你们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还有机会，哎，没有没有，哎，等一下，等一下，你刚真的觉得我们有要需要让你们吗？22秒，你们刚才没有，你看证据在这，他都碰到蜡烛了。我是老师都快顶到黄了，你真的觉得你们没有？一个身高，我烧到了，冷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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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身高不到170的，他做不到最后面，真的。是要换棒啊？等一下，我可以换棒子。来，红队。第二次清准，哎呀！哎呀！起来，我们准备一二三，哈哈哈哈哈哈！
来戏啊！你们现在第二次机会了，调整好位置了。如果你们这一关真的不小心过了，不小心啦。比方说真的赢我们，我们蓝队还有一次机会，还有一次 PK 机会，超过的秒数，搞不好更短。那我们让他们多一点没关系。对呀，多一点。好了，我们这样不要丢脸，好不好？对，就让就算140秒了，你们。你们丢脸，真的丢脸。秒就很中肯，没有。你算数谁？国际青年大使来挑战，端庄娴熟形象全变调。青年大使，我爱吃西瓜。哇哇哇！西瓜快了吗？哇！这是西瓜的炸鸡呀！主播很生猛呀！这样子的速度，不开冰果是可惜。对，真的太不朝这个方向。铁轨。大家好，我来自台湾。如果你们这一关真的不小心过了，不小心啦。比方说真的赢我们，我们蓝队还有一次机会，还有一次 PK。哎呦，好了，我们这样不要丢脸，好不好？对，就算140秒了，你们。你很丢脸，真的丢脸。秒就很中肯，没有。你算数谁？那个，而且要恰当，非常对，中肯吧？不要扣整数嘛，干嘛这样呢？啊，等一下，我非常好商量的，可以吗？可以啊，不要，那100秒就够了。那陈哥，你塞个奶。对啊，140了。OK， 不舒服。可以。好好对哦，请准备。140哦，哎，140秒以内。你喝快点啊！完成吗？这个，我看难啊！坐，我还喝苦茶。哇哦！哎呦！好棒！可以。快！我爱开电灯。南波老师回来。第一次。回来。大力一点！好，要等他回来。放心，是。走，开车要停。看郭新春。第二次。扶着，三口了，扶着蜡烛。第三口，没有啦。对，我要看电灯，算气很多。一次，第二次，郭新年那个风歪了。第三次开，风歪了。走，来吹蜡烛，好用力。漂亮，气息足一点，气息饱一点。第二口气没有饱了，第二口气没有饱了。第二次，大力一点，你要等他回来啊。最后一次，等他回来，走。好了，关键我要补他。红队加油，红队加油。10秒，再快1秒，给我再啦。100。等他回来，走。哎呦！完成了！哎，郭鑫加油啦！你好，我觉得郭鑫比蓝波更弱。郭鑫也不是很要好。最后一口！你怎么了啦？是你！我来看你要干嘛？啊！根本用不到帽子。准备啊！你自己的气势高点。他只有在宇宙，他走，我要吹蜡烛。快点！哎呀，好凶啊！他没有气了啦。他没有气。能不能帮忙吹？不能帮忙吹。口号！我要吹帽子。哎呦！来呀！剩60秒。郭鑫准备哦。郭鑫蜡烛准备哦！我爱吹蜡烛！要崩溃了，要崩溃！我爱吹蜡烛，可不可以？快点！时间了！啊！陈哥，你到底在干嘛？
是。太烂了！要要快快！哎，陈哥，你太丢了！烂东西！我跟你说，我爱吹蜡烛，到我面前哦，我爱吹，可不可以？我爱吹蜡烛，可不可以？帮你吹。火气会上来，我觉得你们最内讧啊！有没有？是不是很恨最后一根蜡烛？对，眼睁睁看着他就是不行，就是那一根。你怎么吹的？好好的拜师学艺呀！你真的很怕，我去为什么吹不掉啊？又被羞辱了，我们又被羞辱了。运气好，运气好，蓝队获胜。耶！对，因为你们真的都放在对的位置上。对，我跟阿我们都尽力了。对的，都尽力了。你们呢？有一万块，对不对？但是我们现在可以翻翻看，我们可以翻到98756544，五位数的，五位数，五位数奖学金给我们最后获胜的这一队，好不好？元浩队就准备就位。五位数奖学金给我们最后获胜的这一队。你们没有前面的 bonus， 所以 double 也没用。我们抽多少就算多少，抽多少是多少。我也不奖学金，现在首先派谁？达明哥当头阵。对，你刚刚那个大达明哥帅气。选一个，你只要摸到那个牌顶出来就行了，哈，好不好？这个，这个。好，那你要决定在哪里？你们团队决定还是个人决定？我们照年龄好了。是放位还是给你放？照年龄。不要放哪一个位？哪一个位？先中间呐，我们不要一下冲太多。从中间好了。从中间那就摆吗？签吧，签呐，签好，签。第二位出来，第二位来。宇文杰，这个我们照演艺圈的自己来抽牌，这个对，哪一位？哪一位？那就十好了，非常好，十非常好。九，换你，你要抽各位的，不要抽到九，你是发片歌手，你应该比较旺。对，发片没有，阿喜最近也发片，而且元浩哥也开好几个节目。你说这个是个对，来接下来。旺哇，三万七千九十一，恭喜！七千，看七万，七千哎！哎呀，宋大云本来要放在这个的，这要放这个。对啊。对。所以我是九哦啊。谁最赢啊？九。哇，赢啊！我是零吗？百，我是百吗？对啊，你刚说零，但我放中间还好啊。各位，恭喜最后得到三万七千零九十一。马上来要进行，因为我们的节目呢受到了广泛的瞩目之后呢，有很多观众报名参加了。观众挑战赛。挑战赛。今天这个报名的团体是来自哪个单位啊？国际青年大使。国际青年大使。大使来的哎。是我们以前曾经听说的青访团吗？前身是是的，前身是青访团，对是的，所以会到世界各地去，就是代表青年大使去走访世界各地，代表台湾啊，去做一些友好访问，好优秀。有时候会到中南美洲啊，不一定啊，对不对？所以搞不好会把我们万秀那个万秀大胜利的这个单元带出去国外，国际化，国际化，可能会跟当地土著玩这个游戏。哇，快点跟他们拼了，让土著知道吹蜡烛的难度啊！让他们知道吹蜡烛的难度。好了，你们都准备好了。好，青年大使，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现在，青年大使，请准备。要听到过关的哨音哈，过关的哨音。加油！准备。我爱吃西瓜。我要开电灯。哇！没有，没有，可以一次。看，看准，跳很高哎，两次，两次，看准，看准，加油！对啊，不要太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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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起来比较准。等一下去。四次啊！来了来了，稳定稳定。
小心！来！哇，好厉害！他气很厉害。还一靠，两口气。耶！加油！对，再一个，再来。小心，再开天灯。小心！小心！要着急！开天灯啊！一次。两次，看准，对，暂定。等他回来，对。稳定。有了，然后看准了，小心。第三次记录，稳住。好，今天小心慢慢走。我要加速。一次，两次，看准，看准。一次，啊，好可惜。小心，慢慢走。来，再接头了，不要回来。快点等。来。看准，等他回来，好，好，一次，有了，哎，他这跳很高哎，来，看准了，四，再来，关掉，哎，等一下，要关掉，还没，要打开，要打开，要连续的，来，连续，打开就对了，有，来，完成阿图，处理，有吗？厉害，高能，两口气，再来。啊，这个这个进，司令盟，我爱咬柠檬，剩下一分钟，默契，这是默契的浪漫了，要动，女生要动，要蹲，对，要蹲，OK， 快，完成数，剩下60秒。不要再掉了，往下，往下移，对，顶它，对，顶它，用力，来，再来关了，加油，快叠叠了，叠积木，我还叠积木，叠叠了，哪位啊？剩下20秒，快点，你是最后机会了，20秒，10秒，来吧，不要走心，小心，16，可惜，真的很可惜，同学来，有可能会过，真的，其实有可能可以体会蓝波老师的辛苦，非常的可惜没有过关啊，对，希望呢你们这个精彩的表现呢让大家记忆印象深刻，是喜欢的朋友呢赶快报名参加观众挑战赛，谢谢我们的青年大使，也谢谢我们的所有人，谢谢大家，记得每周日晚上8点一定要收看我们好看的。万象大胜利，超强！